我听说，这金行军之位原本该是你的，却被突然冒出的行远给抢走了。如今行远怕是已离神劫不远，下任金行军选拔在即，却又出现了刘星这个实力强劲的对手。你甘心君主之位被再次抢去不成？哼，我金行宗之事无需外人插手。你别忘了，这里是暗星界，你本不该来。我也是好意提醒你，你若想登上君主之位，与刘星的一战不可避免。此探灵宝珠能瞬间增强灵魂之力，关键时刻或许能助你克敌制胜。啊，对了，刘星并非你金行宗之人。有何证据？交战之时捏碎探灵宝珠，可验证他的功法。不愧为金行宗的圣山，气魄非凡。君主传讯，我一直在等你，怎么这么久才来？君主就是金星君，金行宗一脉不设宗主，只有3个副宗主负责管理麾下的各个元动星。那供奉需要做些什么？15星地级高手，如若没有职位安排，便为供奉。供奉尊贵程度和副宗主相当，平日没具体事务，只在宗门有召唤时执行任务。那倒正合我意。你这次来，不会只是为了做供奉吧？我想进迷神殿。哦，想进迷神殿可没那么简单。先随我觐见金行军君主吧。刘星见过君主。这就是副宗主刘兰，金行宗的第2高手。刘星先生未免自傲了些，见到君主还不拜见。刘兰，刘星长久在星际间苦修，繁文缛节的事不必在意。刘星，得知你来圣山，我很高兴。君主，我此番前来有一事相求，希望君主能让我进迷神殿。刘星，我暗星界3大君主早有定规，迷神殿入口10万年才开启一次。那距离下次还有多久？3万年。我想请君主提前开启一次，不知君主能否出手相助？你若同意成为供奉，我就帮你。我愿接受供奉一职。谢君主。至于迷神殿之事，尚需黑焰君与白玄君同意。黑焰君、白玄君，我自会邀请2人。只是黑焰宗、白玄宗与我金行宗一直在竞争，他们答不答应，我却并无把握。文芳，你先带刘星去传承殿看看。作为供奉，总要多多了解我金行宗才是。是。不知黑焰君与白玄君2人是否愿意帮我？不用过于担心，到时君主自会替你说清。这些事，这是暗星界人彼此战争的场景。那个时候，暗星界混乱无比，彼此争斗。后来出现了3件传承之宝，才变成如今这般。那传承殿是为了记录这些画面才存在的？自然不是。传承殿内还有一个更大的秘密，是关于传承之宝的。
这幅星图，好似整个仙魔妖界都属于暗星界一般，这是为何？无数年下来，我暗星界弟子大多都忘记了，这仙魔妖界原本是暗星界。什么？我暗星界人才是整个宇宙空间的原住居民。至于什么仙界、魔界、妖族，都是从下界飞升上来的。他们飞升的太多，逐渐超过我们暗星界之人。所以，仙魔妖界这个名字，也是后人所起。从下界飞升到高一个层次的世界，这是宇宙天道法则，是根本没法改变的事情。所以，当时我们暗星界的3大君主，便决定退居一地。飞升是宇宙天道。黑焰君与白玄君已答应前来，实属难得。有劳君主了。黑焰君为人爽朗，说话不喜欢绕弯，你直说便是。我知道了。那白玄君呢？行远，行远，你们金行宗这个供奉可了不得，连我都无法探测出他灵魂的境界。不单单是你，我也探测不出。流星，这2位就是黑焰君、白玄君。流星见过2位君主。风动心不动，实力的确不凡，倒是有狂傲的资本。君主过奖了。听说这次行远请我们来，是要为你制作令牌。你凭什么？2位君主，可否随我一步偏听？何必鬼鬼祟祟？有话直说。破规矩？起码要有理由。不瞒2位君主，我已经达到17星地级，此番前去迷神殿是有不得已的原因。不知道2位能不能看在他的面上，帮我一次？逆阳，这燕玄之剑，你是从何得来的？是逆阳先帝赠予我的，只可惜他人已不在了。逆阳先帝曾有遗言，2位君主与他交情莫逆，希望能看在燕玄之界的份上，帮我一次。咱们3个都是难寻对手的修为，今天痛痛快快打一场。要是我输了，神剑破天，让你们拿走；要是我赢了，你们也得送我一件宝贝，怎么样？一言为定，出手吧！
是我们便将这枚燕玄之戒赠送给他。倪央死前曾经传讯给我们，说他必死无疑。只是无论我们怎么问他，他都不告诉我们到底发生了什么。这一切都要从迷神殿说起。神器。疼！两位君主，逆阳先帝不希望将他的死因传播出去。两位都是他的至交好友。潇洒一生，却死得窝囊，造化。此前也是听刘兰说起你为人不端，所以我们才有了戒备之心。现在既知你与逆央的关系，炼制通行令牌这种小事，我们当然可以答应。看来，那刘兰是把你当作争夺金行军的对手了。多谢二位君主。金行军谁当，对我们没有任何影响，对暗星界也没有什么影响。你也不用谢我，要谢就谢逆央吧。可惜，逆央死了。这可是我头一回炼制通行令牌，模样便由我定了。蕴含的气息，与我在迷神殿入口感受到的一模一样。这应该是三位君主传承之宝的力量了。多谢三位君主。刘星，这令牌蕴含的能量只够发射3、4次，不要随意使用，要不然能量耗空，就无法穿过封印了。刘兰自然是怕你来争夺金行军之位。陛下渡神阶之日即将来临，恰好这个时候冒出你这么个高手，不但成了供奉，还得到3大君主之助，准备进迷神殿。他当然是戒备万分。用这等手段，不过就是卑鄙宵小之徒罢了。今日多谢了，我且告辞。拜见刘星大人，大人又要破这封印。这次我有通行令牌。哦，恭喜刘星大人。这么浓的雾，什么都看不到。竟然无法探查，幸好我有迷神托圈。
这里面的空间，竟与外面看来大不相同。这么多门，啊，还有宠物房。乌兰，我此刻正在迷神殿，发现了一些奇怪的房间。奇怪，好像是宠物的居所。听上去像是迷神殿主人饲养宠物的房间，里面有不少从各地抓来的奇异宠物。我和野渠也曾被关在这里。所谓的宠物，难道是指各界妖兽？当初霓阳先帝放了我和野渠，但他无法释放更多妖兽。如果你有办法，希望你能够让这些妖兽恢复自由。好。我已将妖兽收入江蓝界中，等离开此处后，再放他们自由。这迷神殿主人未免也太会享受了。这些房间不是养着宠物，就是侍弄奇珍异草，还有无数精美雕刻。这么大的前殿，竟然只是他陈列珍藏的地方。不对，空间在这里折叠了。原来这里还有一个隐藏空间。入我洞府，也算有缘。这迷神殿之内我所遗留的东西，你能够得多少就得多少吧。不怕你取得多，只怕你没有能力弄走。车侯留字，这位前辈的意思是我拿不走这些东西。哎，没进江蓝界，去哪儿了？这位前辈真是会寻人开心，面前皆是宝物，看得见却摸不着。原来玄机在此。你好，我叫车侯元。原本以为在仙魔妖界不会有人能够打开我留下的禁制，没想到竟然被你发现了，说明你的灵魂境界倒是不错，已能堪比神人。前辈难道不会认为我就是来到仙魔妖界的神人吗？我的迷神殿对于神界之人是有禁制效果的，就是神王想要进来，也要花费大力气。而且强行闯入的话，迷神殿也会自行毁灭。神王，如今你便是唯一有机会获得我迷神殿重宝之人。当然，能不能拿走，还要看你的机缘和能力。你可对神界有所了解？晚辈并不清楚。神界乃所有宇宙空间的顶峰，空间内蕴含着神灵之气。刚飞升的神人会被神灵之气压迫的，只能勉强走路。神界高手，简单来说可分为2大阶段，一个是神人阶段，一个是天神阶段。每个阶段又分为上、中、下3个等级。神人灵魂为灵魂金丹境界，而天神灵魂为灵魂化阴境界。同时，神人使用的力量只是神之力，而天神使用的力量却变成了天神之力。天神最强大的
便是对空间的掌控能力。原来神界的高手是这么分的，不知前辈是何境界？我方才所说的神人、天神，只是主要层次，我自己便是上部天神境界。那前辈岂不是神界最强境界了？非也，非也。上部天神之上，还有完全掌握了空间法则的神王。神王在神界几乎是无敌的存在。几乎？难道还有更强的？神王一旦完全掌控了时间和空间两大法则，便是天尊了。传说中，天尊既可以开天辟地，也可以毁天灭地。即使灵魂被灭，只要真灵还在，天尊依旧可以死而复生。这就是天尊的能力，绝对无敌。神界如此等级森严，岂不是只能按部就班升级？不然，要知道，实力虽然重要，一把好的武器也不可小视。只要你有好的武器，在神界一样可以越级杀人。而我，就是专门帮人炼制武器宝物的炼器匠师。此枪乃我亲手炼制，虽然只是上品天神器，但也无人敢小觑。是灵。没有原因之人，倒是世间少有。碎体。多谢前辈手下留情，不过前辈怎知我没有原因？此枪还有碎体噬灵两大功效，就算躲过直接攻击，也会让对方遭受噬灵之苦，而你却能不受其扰，足见你与这枪有些缘分。不像那些神王，也不问缘法如何，只知一味相求。神王也会有求于前辈？那是自然。主人，外面已经守着6位神王了，您仍是不见吗？由他们候着吧。炼器之道，何谓尽头？何谓王者？以天神境界炼制出鸿蒙后天灵宝，放眼整个神界，也只有主人一人能够做到。可那也只是鸿蒙灵宝而已。难道这炉中是？是，就是天尊灵宝。可惜还是失败了。前来求我的那些神王，纵然已经站上神界巅峰了，却无人敢求一件天尊灵宝。只因他们知道那是天尊才能使用的武器，无人可以炼制出来。但我不信我做不到。阿福，我要出发去寻找一些东西了。我有预感，这次一定会成功。那么，这里便交给你了。阿福领命。天尊灵宝，小贝，你我既是有缘之人，我自然不会让你空手离开。但你能从迷神殿带走什么，还要看机缘。何谓机缘？前辈，前辈！可惜几棵树又拦得住谁？看了这么久，竟毫无变化。不，看似毫无变化，其实就是千变万化。
骗过我的眼睛，我也可以确认，此处就是这法阵的边界。坚持不住了。这下，看你怎么变！破阵！这虽是我最简单的阵法，但你既能不为幻象所迷，找到阵书所在，又能破了这阵书，也算是有些天赋。方才那根长枪就在花坛旁，你只需要在长枪枪杆上写一个“圆”字，便可破了那长枪表面上的禁制。这便是我送你的礼物。前辈。上品天神器，也不知道我能否炼化。你可以，年轻人，你叫什么？晚辈秦羽，敢问前辈是？我乃迷神殿的管家，主人叫我阿福。见过福伯。你既已通过阵法试炼，自然有资格炼化此枪。虽然只是区上品天神器，但却被我赋予了碎体、噬灵两大鸿蒙灵宝才有的辅助效果，定然可以将攻击力提升10倍。当今神界就炼器一道，无人能在主人之上了。不知主人将如何命名此枪？残血。残血，好名字。福伯，刚才您为何断定我能够炼化此神枪？看灵魂境界，仙人境界便可炼化神器，神人境界能炼化天神器。福伯，有没有神人也无法炼化的宝物呢？有，鸿蒙灵宝。那何等实力才能炼化？鸿蒙灵宝有灵性，要炼化它，不单单要看能力，还要看机遇。如有缘，凡人亦可炼化；如无缘，天神也束手无策。当然，灵魂境界越高，炼化鸿蒙灵宝就越容易成功。想必江兰界、流星泪、金色圆珠，这3样东西便是。你既已得到主人的召见，并且通过了阵道的考验，那便算是主人唯一的继承人了。除了残血，主人还遗留了2座宝殿给你。此乃炼火殿，是主人平常炼器的地方，留有主人的炼器心得和炼器工具等。但是要开启炼火殿，有2个要求：一是体内真火达到白色净火的境界。白色净火是什么境界的火焰？黑色神火的下一层境界，起码得是天神高手方可驾驭。车侯元前辈曾告诉我，这迷神殿会将神界之人阻挡在外。那不及神人境界的人，
真火怎么会是白色禁火呢？主人早就想过这一层了。啊，这就是另一个大殿。这是器物殿，藏有一些珍贵的炼器材料和天神器。最重要的是，还有几件鸿蒙灵宝，而这其中就有9颗紫元火珠。那又是何物啊？紫元火珠乃天地孕育而生的火珠，为鸿蒙先天灵宝，但论珍贵程度，还不如你那杆上品天神器残血神枪。但这9颗紫元火珠被主人炼制了一番之后，就连为一体，威力大增，同时成为了整个迷神殿的核心所在。核心？也就是说，我只要将这9颗紫元火珠炼化，便能进入炼火殿了。成功炼化后，你将成为迷神殿的主人，可以将迷神殿随身携带。但能否进入炼火殿，仍旧要看个人的实力。那除了刚刚所说的白色禁火之外，还有一个条件是什么？达到白色禁火境界之后，你就可以开启炼火殿大门。但一旦进入，就会遇到3座大阵，你必须一一破除，才可以掌握炼火殿。这3座大阵与车侯元前辈方才所炼大阵相比呢？主人方才只是探查你的天赋，而这3座大阵才是对你能力的真正考验。罢了，炼火殿以后再说，我先来开启这器物殿吧。主人曾说过，要开启器物殿，要靠神识找到这大门的机关。机关就在大门之上。很好，现在你需要将大门拉上去。不管是肉体力量还是体内能量，都可以。起！按照主人的设置，灵魂境界起码要到下部天神，也就是灵魂化婴境界，才能识破机关。我原以为你只有灵魂金丹境界，没想到竟已有这等实力，果然天赋异禀。能撼动大门已是不易，只要你的力量提升到现在的3倍，就可以完全拉起了。灵魂化婴，福伯，你有灵魂吗？你说呢？从您现身到现在，我始终察觉不到您的气息，这说明您的实力应该远超于我。但方才您见到我识破机关，却认定我已经达到化婴境界，这就奇怪了。因为我只有金丹境界，您怎会无法查探我的灵魂？那唯一的解释就是，您没有灵魂。你只是灵魂金丹境界，却能识破机关，难道有什么特殊功法不成？既然你不愿说，我也不再追问。不过，你只从我一次判断错误，就能猜到我没有灵魂，倒是心思缜密。我的确没有灵魂。这怎么可能？人最重要的就是灵魂，没有灵魂怎么可能存在呢？你说了，人最重要的是灵魂。那您是？
我是被主人炼制出来的傀儡。傀儡？在神界，一些炼器高手会直接炼制出一个身体，然后赋予一些简单智慧，便成为了一个傀儡。只是炼制傀儡极难，很多都是没有感情、没有自我思想的低级傀儡而已。那车侯元前辈是如何赋予您智慧的？我也不太清楚，因为炼制傀儡，即使在神界中，会的人也不多。福伯，您看，这是傀儡吗？是。单看这傀儡，便知炼制之人手艺极高。只用一些普通的材料，竟然会有如此成果。那这傀儡实力如何？试试方知。好，福伯小心了。全身骨架尚算坚韧，估计赶得上下品天神器。不过肌肉只能算一般，但能够炼制出这傀儡的高手，在神界也不多。只是此傀儡毫无智慧可言，炼制之人为何不顺手赋予一些简单的智慧？也许他只想让我多一份生存的保证，别的都需要靠我自己。原来有这番深意。那福伯，您的肉身实力如何？我身为神界第一炼器高手的管家，放眼神界，傀儡中比我强的可没几个。我身体的坚韧程度，绝对赶得上上品天神器。只是那又如何呢？不是生命，无法修炼，也无法感悟空间法则。就算我再强，遇到掌握了空间法则的中部天神，也只能束手就擒。就看到这儿吧，接下来我们去中转殿。这是当年主人为雷部神王炼制鸿蒙灵宝的报酬。此树生长已于数十亿载，无论是树干还是树枝，坚韧程度都堪比上品神器。论价值，还在上品天神器残血神枪之上。整个神界比红桐树还要珍贵的树种，估计只有传说中的古铁木树了。福伯，这些柱子是干什么的呢？与屋顶不连，根本起不到支撑作用啊！秦羽，你应该知道，越高层次的宇宙空间就越稳定。主人以上部天神的实力是无法在神界打穿空间壁垒的，可是，在仙魔妖界，他就可以轻易打穿一条空间通道。所以这些柱子就是通往其他宇宙空间的通道。对。那空间通道该如何制造呢？我也参悟不透。空间法则当真如此神奇，竟然可以制造出这样的通道来。主人当时也是为了去往这些空间搜集材料，才如此耗费心神建造的。炼器之人为求材料，竟然可以做到这种份上。恐龙界，流云星上发现有乳晕灵珠；幻魔界，天蓝星上发现有无桥板石；凡人界第3空间，可风星上发现有黑崖泉水。紫玄仙，这些柱子并不是实体，你可以步入其中，这样就可以传送至相应的宇宙空间。福伯，您刚刚说只要进去就可以抵达相应的宇宙空间。对，怎么，你要进去？紫玄星是我从小生活的地方。虽然我现在有可以撕裂空间的实力，但制造一个能够让我自己进入凡人界的通道，却是远远不够。幸好，车侯前辈已经炼制好了这空间通道。
思乡之情我明白，你自可前去，只要记得回来就好。放心。这片宇宙出入中转殿的路径竟然是个黑洞，不过引力倒并不算大，看来周显当初的手段也不算厉害。昔日的祖龙帝国、西帝国、陈帝国的帝王，都比不过咱们今日要说的这位印帝国的开国皇帝李氏。他厮杀半生，除了妖族盘踞的洪荒那等人类的禁区，终究统一了乾隆大陆所有区域，真是了不起啊！印帝国，想不到，距离我飞升仙魔妖界也有4000年了。乾隆大陆上也经历了一次次的王朝更替，果然没有一个王朝是能够永久辉煌的。就说这开国200余年，那是一片繁荣昌盛。四海之内皆为推崇，是，来此修真者更是趋之若鹜啊！要说安全嘛，我印帝国敢说第2，没人敢认第1。这个特别好，来，老伯看看，特别好。大哥、二哥、父皇，不知秦家现下如何了？去那边看看。主人，想不到还能再见到您。小莫，多年不见，如今我秦家子弟身在何处？主人，幸好你回来了，秦家如今有难。二哥，小雨，可恶！碰魔岛那些宵小之辈，竟敢违背连冲遗命，觊觎我飞升前留在秦家的极品仙器。主人，都怪我实力不济，没能守护好秦家。小莫无需自责，你做的已经很好了。是啊，他们实在太过强大了，莫麒麟也是独木难支。我已经召集各旁支精英弟子汇集延津城，也是为了对抗他们。二哥，你搞出如此大阵仗，想必觊觎仙器之人不止那彭魔岛一家吧？还有洪荒的一支12阶的散妖，实力极为强大，他们联手威逼，强令我秦家交出仙器。二哥，如今我回来了，定不能让他们为所欲为。来，二哥，父皇和大哥他们都飞升仙魔妖界了吧？你可知如何能探知他们飞升往了何处？父皇和大哥还有风玉子叔叔都飞升了。你若想打听他们的飞升之处，和我们交好的紫阳门兴许能帮上忙。二哥，紫阳门和秦家关系何时如此交好的？其实，双方交往已久了。早在父皇和大哥还在时，紫阳门就凭借一些机缘与我秦家交好。他身为腾龙大陆第一修仙门派，甚至还在父皇和大哥飞升时提供了一些帮助。其实此番你若不回来，紫阳门也表达过有意帮我们对抗彭魔岛之人。羽皇死后，紫阳门俨然已归玄帝管辖，他们不可能与上界全无联系，可却主动向我秦家示好，这其中定有阴谋。如此说来，这紫阳门倒还知道好歹。二哥，我想亲自去一趟紫阳门，他们如此善待我秦家，无论如何理应当面谢谢。我问你一件事情，你只需回答即可。我问你，我紫玄星的大乘期高手，飞升后将会到哪个星球？宗门阵法完好，此人是如何进来的？前辈，我紫玄星的修真者一旦飞升，将会在仙界流泉星系的渔阳星上。你说是流泉星系？正是。
流泉星系，过去是羽皇的地盘，现在归玄帝管。果然如此，你就当我没来过，继续修炼吧。是，前辈。二哥留在下界总理秦家，也是责任深重。虽说洪荒修库、彭魔岛蓝铁已被我收服，有2个12阶散妖当灵兽，应足以自保。只是将来你终归要飞升，那2个灵兽同样要飞升。所以，我还打算留给咱们秦家一样东西。这剑仙傀儡是蓝叔送我的，相当于下品天神器。剑仙傀儡？二哥，这空间戒指内有150颗极品元灵石，还有1枚玉简。关于剑仙傀儡的相关信息，你都可以从中知晓。这剑仙傀儡，有了剑仙傀儡，在凡人界，秦家简直是无敌呀！哦，二哥，这剑仙傀儡的存在，只让历代的几位长老知道，不要传出去，否则我秦家子弟一个个过于自大，那也失去我的本意了。放心，小雨，你二哥我过去当了数10年皇帝，知道该怎么做。这剑仙傀儡，不到我秦家危险关头，绝对不会使用。二哥，秦家可有后人修炼我的星辰变功法？此功法的确玄妙，我秦家子弟虽人数过万，但也只有1人可以窥得功法玄机。传秦10天来见。拜见太上2长老，拜见太上3长老，拜见太上3长老。师尊，叫什么太上3长老，就叫师尊吧。徒儿拜见师尊。星辰变的功法博大精深，深奥无比。我会给你留下飞升之前功法的心印之意，日后要好好修炼的。多谢师尊，多谢师尊。二哥，我要走了。小雨，那人竟现身人间，还找来了紫阳门。知道了，你只需继续照顾其家族，其余无需多管。是。福伯，我有一件事情想要请您帮忙。但说无妨。我想请您改造一下青羽仙府。仙府？对，我担心自己飞升神界之后，家人遭到一些人的攻击，所以想在仙府上布置防御禁制来保护他们。此道我虽不精通，可毕竟跟随主人多年，随手布置几个，就是一般的神人都破不了。邪魔妖界之人，自不在话下。有劳福伯了。这里面既有幻术禁制、防御禁制，也有攻击禁制。放眼仙魔妖界，纵是9级仙帝来了，也奈何不了仙府内的人。多谢福伯，这样我的后顾之忧变少了许多。我这就将它送给父亲。我既然准备成为迷神殿之主，自然不能让他们继续封堵大门。来者何人？速速离开！此处按照仙魔妖3界首领之命，用8、9锁空阵联合封锁起来。硬闯者，诛！你们封印此处，无非是怕人进入迷神殿中。如今我一入殿而出，你们还要拦截，我可就要硬闯了。哼，
狂徒，我们72个地级高手联合布下的阵，就是龙皇亲至也断然破不了。无论你是何人，此处不许通过。听好了，此枪名为残雪。今日我就用这阵来祭枪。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。晚辈乌龙，困于6级魔地多年，刚才前辈这一枪，瞬间让我明白了，晚辈已然有信心，100年内达到9级魔地境界。多谢前辈。敢问前辈，可是神界来的人？你悟性倒是不错，看我一招便可得到。不过我并非神界来人，在下秦羽，不喜欢你们布置的封印。如果再让我看到入口被封印，可就不只是吐口血那么简单了。青羽前辈堪比师尊教化之恩，乌龙没齿难忘。风兄，外界盛传的那个实力极强，甚至力压羽皇玄帝的人，也叫秦羽。你说，会不会就是小羽？秦兄，我知你一向沉稳，如今你是关心则乱呢。若要抗衡羽皇玄帝，则需要9级先帝的实力。外界所说的那个秦羽，扬名于3000年前，那时距小羽飞升不过数百年，怎会有那样的实力？退一步说，小羽真的杀了羽皇，那玄帝及其麾下的9眼宗，为何对我们如此之好呢？不过话说回来，风兄，玄帝对我们秦家的恩情，也未免太过。何事让父王如此忧虑？父王，风伯伯。啊！小羽是你？万万想不到，当初根骨不佳的小羽，如今成了仙魔妖界人人崇拜的秦羽。父王，风伯伯，你们方才说飞升之后，那玄帝对秦家多有照顾。何止是照顾，我们秦家子弟飞升仙界之后，凡遭遇生死危机，均被玄帝的人救下。除此之外，只要在仙界成亲的，道侣也无一不是玄帝的徒众晚辈。原本我只是有些奇怪，如今得知小羽你与他有那样的大仇，我已可确认，玄帝是打算利用我们来威胁你，只是尚未动手，看来还在等待最佳时机。父王，风伯伯，无论他有什么打算，前提是能将你们控制在手中。这渔阳星是玄帝的地盘，我们还是离开为好。此处的西边有一颗炎阳星，为我的故交好友君落羽掌控，到那边会更加安全一些。可是我秦族众人的道侣，皆出自玄帝门下。你风伯伯的道侣，亦是玄帝的人。既是家人道侣，带上无妨。我倒要看看玄帝到底能奈我何。多谢落羽兄帮我照顾家人。
你又何须验谢？再说，主要还是凭着你自己的仙府护着族人。我不过是答应你，让他们在此落脚罢了。我身边麻烦不断，放眼整个仙魔妖界，也只有你才肯答应啊。没想到3000余年不见，你的实力竟已达到如此境界。我虽被称为天才仙帝，到如今却远远不如你了。洛宇兄不也是已经到了8级仙帝吗？你我相差不多。你可知我成为8级仙帝之后做的第一件事是什么？哼，我又岂能不知？以你的心性，自然是去了魔界。对，我当即前去找到血衣，大仇得报，当真快哉！恭喜洛宇兄，多年的心结总算被打开。那妍儿呢？你和她……她要离开一段时间了。离开？去哪里？自然是回家了。青羽大哥，不要当着洛宇哥哥谈我的实力。妍儿，好久不见。青羽大哥，好久不见。我临走前本来也想去找你的。找我？洛宇哥哥，我待会再去找你。那你们先聊。想不到你竟是堂堂上级神人，你瞒得我和洛宇好苦啊。你现在已能一眼看出我的实力啦，进步很大哦。放心，我不会告诉他的，让他这傻小子自己去猜吧。说吧，有什么事找我？我这次来是和大家道别的。姥姥让我跟她回神界，也不知道何时才能回来，所以我想告诉你，其实赠予你江兰界的兰书就是我亲叔叔，而江丽就是我亲姐姐。我早就该猜到的，你和丽儿那么像。幸好你没忘记她，要是你做了负心汉，我第一个出手教训你。丽儿她怎么样了？很不好。多年之前，神界发生过一次惊天战斗。奇怪的是，从那之后，追求姐姐的人就变得很多很多。这其中实力最弱的人，也是下部天神。那个周显也在其中。不过你也别灰心，兰叔可是把自己手头的第一灵宝江兰界都送给你了，自然是极为看重你。不过我得提醒你，在渡神界的时候，可别用出江兰界。为何？此事你无需多问，只要记住，神界并不是你想的那般简单，涉及到宇宙的运转，牵涉到无数的宇宙空间，所以要是不想一飞升就被人盯上，就别使出江兰界。这可是你的底牌，要藏好。多谢姥姥指点。还有，不要鲁莽的去找我姐姐。等你实力到了，自然有机会相见。未来的姐夫，你可要努力，别让我姐姐失望哦。好，原本我还以为凭着自己手中的宝物渡神劫自然无虞，现在想来还是把神劫想得太简单了。我这就去闭关提升实力，争取早日飞升神界。终于到了原点终极，神劫将在108年之后来临，这比我想象中要来得早。大哥，这才3000天你就醒了？我感应到了神劫。大哥，在你闭关的这段时间里，我俩也到了9级妖帝，并且都感受到了神劫。如此算来，时间都差不多，不如我们3人一起渡神劫。那自然是好，但是在渡神劫之前，我需要去找彭魔皇，亲手为我父母报仇。只是那彭魔皇拼命逃跑，我却难以逼他与我生死决战。这点你大可放心，这彭魔皇无论如何都会与你正面交战的。封眼！哪里逃！
可是到了9级妖帝，手中这枪可是上品神器。还那么多话！你是很强，但速度还差得远。我倒要看看你又能拿我怎么样。这怎么回事？红魔皇，我领悟的空间法则如何？你不是速度快吗？怎么停下来了？你不是挺能逃的吗？逃啊！宗炎，我给你一个活命的机会。要杀便杀，轮不着你们羞辱我。杀你，只我一人便可。但你的对手不是我。现在只要你与我3弟堂堂正正厮杀一番，你若赢了，我必不为难。好，一言为定。